各位粉丝，那早上有我们来自屏东的粉丝开的 Toyota Previa 也是进场反映异音的问题，因为他们在屏东那边检查了，师傅抓不到问题，所以跟我们联络。于是今天安排进场检测它的底盘异音。那远报早上跟这位车主详细去测试了一下，那发现是方向机柱小齿轮的声音。那其实这个声音是很简单的问题。那如果大家开的 Toyota 系列的车款，如果在你的方向盘底下有异音的时候，有可能是方向机柱所产生的异音，那只要更换小齿轮就好。那如果严重没有办法解决的话，就可能整个方向机柱要更换了。那我们马上来帮这台 Toyota Previa 进行更换方向机柱小齿轮的作业。那客户也询问冷气系统的保养的部分，我们也帮他安排了冷气系统的保养。那现在已经在施工当中了，我们待会来看一下我们施工的步骤细节，顺便介绍一下冷气系统的保养项目以及仪器设备，让大家跟着镜头，让远爸来帮大家介绍一下。感谢来自屏东的粉丝。那目前我们帮他清洗冷气系统，做冷气系统的保养。首先我们透过德国威口冷气纯化机进行管路内部的保养，再透过冷冻的管路清洗机清洗内部的冷冻有机冷媒。清洗完成之后，我们再透过这台德国威口的冷气纯化机进行系统内部保养，用2码的真空马达能将管内的空气及水分过滤干净，再搭配这台仪器，可以将冷媒的纯度提升到 99.8% 以上，能让冷气效果达到最佳状态。这就是我们宏远汽车搭配的2台保养的专用仪器。那我们进行保养后再来看它的效果。我们先准备好工具，准备更换方向机柱小齿轮。那这些工具我们都已经清洗过了，那包括有内视镜、小工具、咖喱套筒、螺丝起子、扣子夹，另外还有要换的小齿轮及小螺丝起子，还有清洗的空腔。那我们准备施工。我们拆装后看一下小齿轮状况，因为它的车不严重，所有小齿轮损坏的状况也不严重，但是已经有断掉了，这边都是它的屑，这新的。更换新品前，我们先用内视镜以及强力风枪清洗内部，确认没问题后，我们再安装。我们使用内视镜看一下里面的状况，已经清洗完成了。那这边还有一点屑，我们还要清洗干净一点。好了，清洗后我们再确认一次，它里面干净了，进行更换。紧接着我们刚更换完方向机柱的小齿轮之后，又有一台来自彰化的车主Previa车主要更换方向机柱小齿轮以及中门的小马达。那紧接着我们赶快来施工，那看一下它的小齿轮损坏的状况。这边我们已经拆装完成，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小齿轮状况，这边也损坏了，还会掉屑出来，这个蛮严重的，这个比刚才那台还要严重，整个都坏完了。那我们准备更换新的小齿轮，更换前我们一样上面要清洗一下，之后再用内视镜下去检测一下。清洗后我们看一下里面都是干净的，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这边是清出来的零件碎片，开始安装。我们看一下冷气系统保养过后，目前出风口温度来到2度7左右，冷房效果超好的，冷气超冷的，现在降到1度7了，所以冷气系统一定要定期保养哦，效果才会好，非常的冷，1度7哦。以上的维修模式就是我们针对这几台 Toyota Previa 中门小马达以及方向机柱小齿轮更换的步骤细节。大家如果在当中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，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远爸来告诉大家哦。